大家好，我是数码狂人，这期给大家看一台8P。我们先看一下客户是怎么描述的。8P 在使用微信时突然闪了一下就黑屏，再也不能启动，再也不能开机。送到当地售后，检测说主板有问题，要换主板，返厂收费3000。让我们来看一下是什么问题。也就是说，这是一台不开机的机器，已经检测过是主板的问题。我这边也看了一下，充电没有反应。我们来测一下吧。好，插充电线250毫安，没有任何反应。他按出来咋个嘛？我放给你的时候哈，他按出来你差不多。我放给伢在就伢好，插电250毫安，不充电。那么这台机器就是不开机、不充电。那我们来给它拆开看一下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夹电1安多，这是很明显的主板漏电。那我们来拆开看一下。机器没有明显的摔伤，这应该属于自然损坏。自然损坏的话，一般是电容的问题。但是这种电流的话，我们刚刚可以看到，它是一个不是直接短路的电流。那么再来看一下。好，首先是1.4，然后急剧的下降。那么像这种电流，我们以前说过，像这种的话是不是直接短路，而是经过一个像我们以前看的电子管一样的一个芯片以后，才会出现这样的电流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到底是哪里损坏。我们先看一下是哪里发热。像这种大电流，那就很明显，找发热的地方就可以了。好，很明显还是上半部发热。我们看一下上边。按我们以前的经验来看，这种情况一般的话，它是在于 BOSS 的电路，也就是说带有升压性质的这个 MN 后面的这一路出现的问题。还是老办法，我们给大家喷点松香。好，还是一样，我们可以看到这边这个 BOSS 的升压芯片这边发热，然后顺便我们就看到了这个电容发热。那就把这个吧。好，我们把这个电容给它取下来看一下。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芯片发热，任何时候像这样的芯片发热都不是芯片的问题，是它后级的问题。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电容很明显的发热很严重，我们给它取下来。好，再来测试一下。我们再开机看一下，8代的开机不是在这个左上角，而是在下半部的中间第8角，这是它的开机键。以前像6代、7代的话，都是在上面左上角第1角，在中间。好，开机电流80，那我们反这边可以看得清楚一点。好，开机电流80。好，那么机器就已经开机。那么像这台机器的问题也就很简单，就是这个电容短路引起的。这边给大家说一下8代的机器，8代的主板有什么不一样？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主板的一个型号，是这里有很小的字，不知道能不能看得清楚？这是一个厂家 M2S。8代的主板有2个比较差的主板，最差的就是这个 M2S， 非常容易断线，出现白屏口重启、不开机、自动 DFU。像这些机器都是这个机器非常容易出现的问题。出现这种问题，一般都是由于摔过以后非常容易出现，就像我们早期的 UMT 主板一样。另外还有一个主板，那就是和这个 MRS 主板质量差不多，都不是太好，非常容易断线的一个就是 H3K5，在这个位置
H3K5，非常多的机器会出现小电流，开机20毫安、30毫安不开机，稍微我们加热一下这个主板，它就能开机，然后主板凉了以后就不能开机。像这种情况，基本都是电源到 CPU、电源到硬盘，也就是说整个板底断线，因为苹果的这个主板中间是8层板，其中之间的过孔之间断线引起的这种情况。但是像这种30毫安、20毫安这种情况，它是电源到 CPU 这个线路供电线路之间的这个馈点断了。你想想这种情况，一般电源到 CPU 之间的馈点是很大一个点，需要很粗的线路，它都能断线，那就不要说这些信号线了，比如说到硬盘的这些控制线、数据线、总线线。所以的话，这个板子的质量是非常差的。所以修这种板子一定要减少震动，减少变形。一般的话，如果碰到这种主板小电流，或者是出现一些其他的白苹果各种问题的话，直接都是搬板。好，那么这台机器就是一个自然损坏引起的，这是一个质量问题也算，因为客户是在正常使用的时候损坏，没有摔它，它是由于正常使用的时候可能机器温度过高，或这个元件的质量不太好，然后造成的一个击穿现象，击穿以后就产生了大电流，大电流的话，那么就不会能开机，所以的话，这机器就是一个滤波电容短路引起的一个问题。等一下给大家画一个这样的线路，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电容在哪个位置，其实很简单啊。看明白以前 MNN 线路出问题，那么就很好理解这个问题。好，现在机器已经亮，从开机到机器亮3秒钟之内的话，其实可以看到非常多的故障，所有的不开机故障在这个电流范围内都能够看出来。怎么样去看？这个的话，那只能在我们这里才能看得到。比如说10毫安电流、20毫安电流、30毫安电流、40毫安电流，一直到100毫安电流，出现这种电流以后，怎么样去维修这个机器？怎么样判断故障的范围？那么都可以在前3秒钟内全部做出一个判断，这样的话才能减少你的维修的一个时间。所有的维修里面看电流是最快的。如果你去测电压，你必须把主板取下来，然后去测，对不对？用示波器你也得去把主板拿下来，找到测试点，然后再去测，测不到的点还要飞线出来，那是比较繁琐的一个事情。所有的维修里边，看电流是最直观、速度最快的一个维修方法。好，这台机器我们给它充一下电。好，机器已经提示在充电。那么在充电的时候，我给大家画一下这个机器的电路，来给大家分析一下这个故障。其实这是个比较简单的问题啊。这个电路设计的也比较相较对以前的机器，它其实个人感觉它是一个增加机器稳定性来使用的一个电路。其实这个电路的名称叫做 BOSS 的电路，升压电路。它是有一个芯片，升压芯片给它。这个芯片和我们以前的 MNN 芯片不一样 ，MNN 芯片的话是9只脚这样一个芯片。它其实的话，我们给它独立开来的话，其实就3只脚，一入、一出、一控制，也就是 S、G、D 3只脚。因为它的电流比较大，所以的话它需要几只脚并联一块儿，这样。大致就这样的一个意思。其实这个芯片的意思和它差不多，它只是比这个 MNN 的芯片增加了一个总线控制 IRC， 这样的话可以更精确的控制它这个输出电压。那它电路是怎么样的呢？就是一个这样一个电路，电压是 MAN， 也就是说经过这个芯片以后，比如说这是 BAVTT 电池，输出以后，这中间都有滤波电容。这就是好多朋友问我一样，为什么你把这个电容取掉以后就不装了？看到没有？整个电路中像 MN 一条电路大概有30个左右，所以说你去掉一个是没有问题的，但是有一个损坏，它就会出现大电流的情况。那么这条电路也是一样的，然后经过一个电感，然后这边有2条总线控制，也就是 IRC， 它是 IRC0， 就是第1路总线控制的，然后这边输出。那么像这一路中间的话，也是有很多的电容。
它起一个稳定的作用。如果你的电池这 M-N， 因为它直接从 M-N 这边它没有，它只是一个控制，等于一个开关的作用给过来，但是它没有控制电压高低的作用，它不能控制。你如果电池这边变降低的话，它这边也是降低，对不对？但是这个电路就不一样了，它有一个起到一定的这个稳压作用，不只是稳压，它也可以起到就是你电压在这个标准范围内输出是多少。比如说它维持它输出 4.2 伏，你这边高于 4.2 伏，电池电压 4.3 伏的时候，它也是输出 4.2 伏。你电池到 3.4 伏的时候，它也是输出 4.2 伏，但是不能低于，比如说 3.4 伏，低于 3.4 伏的话，那么就直接提示电量低，直接就保护性关机了。所以说我们今天坏这个电容的话，就是这么多电容的其中一个，我们叫 C1、C2、C3、C4、C5、C6、C7、C8、C9、C10，其实不止啊，任何一个电容这样对低档路都会出现刚刚那种电流。比如说我们说这个电容档路对低档路以后，它就会出现一个大电流，那么它就会发热。其实发热的原因，坏的元件就是这个。那么这个电路损坏的元件就是这个。其实在这个电流中，这个芯片也会发热，因为先经过这个，再经过这个。那么这个电路其实很简单的，你要看电路图的话，可能也不是太复杂。好，机器已经开机。像这种情况的话，一般的话，其他问题就很少。一般的话，只有这一种不开机的情况，比如说它不会出现像不照相啊或者其他的这些问题，因为它没有摔过。903188，我们有密码啊，903188。这样的话，我们可以试一下它的照相。照相是好的，前置。WiFi， 声音，指纹，好，这些功能都是正常的。那么这台机器维修的话，我们就到此结束。喜欢我们的视频的朋友可以继续关注我们。